车呢，我们已经开到托运公司了。接下来路程呢，我会从接下来一直从南京飞到广西南宁。大哥，这钥匙给你了，你查破我就查。哪天到哈尔滨通知我们呗。经常有人上这办理拖车吗？每天能拖个10几台吧。啊，每天10几台都咱东北的呗。哪都有，东北的居多，全国拖。往长春、哈尔滨的多一些。对，长春、沈阳、哈尔滨。累不累？不累，不累。刚走一半就说累了，完了以后可出不去了。熬完了，这2天给他熬的呀。联系事儿太多了，下联系大茶壶了。这还好了，就2个地方了，就飞了。这回不用赶路了，幸亏多了，受不了了。白天坐车，晚上捡吉他。起床，快点。起。现在是凌晨4点半，我俩起床去赶8点的飞机，飞往南宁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达机场了，但是说有点起早起大了，现在还不到6点，我们的飞机是8点起飞，所以说只能在机场苦等将近2个小时。正好呢，昨晚我也没怎么睡觉，没休息好，所以说利用这段期间，我补上1个小时的觉。到了南宁，给我最大的感觉就是，它并没有像北上广深这些大城市啊，整天忙忙碌碌的，而是觉得这个城市给我的感觉特别安逸，就每个人都在不紧不慢的去工作。其实我拍的每一条视频吧，我们的观点都不一样。我觉得大家有的是赞同的，有的是不赞同的，这对于我来说并不重要。如果大家有不赞同的观点呢，我希望大家都在评论区，我们一起说出来，大家一起讨论讨论。今天就这样吧，就到这里，我回到宾馆就好好睡一觉，有天给自己放一个假，再见。